以前你跑步的时候，人家就会说跑步能当饭吃吗？你跑夏天跑步你是疯子吗？你什么？你去跑步还要缴钱？那你常常就是接受到那种否定。你现在去跑步，你夏天跑步，人家说哇，还有意志力哦，那个斗志很高啊，什么什么，就觉得啊，好佩服。对，我跑个2小时20，这个世界上并不是做一个很快的记录。我在东京马还跑出女生啊。可大家觉得哇好厉害，为什么？就是因为他们尝试过，觉得知道说跑到2小时20是很困难，所以我还除了自己竞技运动之外，我很常在推广全民运动。像日本他们很支持运动，为什么他们很支持运动？是因为他们从小学就有很多运动社团，他们可以去做选择运动社团，所以他们会发现说你要熟练一个运动是很困难，然后你当运动的话更困难，所以因为他们做过，所以他们才会佩服精英选手。那你佩服的话，这些的精英选手才有他的价值的存在，才有这些周边产品的产生，才有人进场买票进场去看比赛。最现实就是经费问题。那经费有了，不是只有说赞助选手去比赛，而是你如何推广这个项目的文化。我们台湾有很多咖啡厅，越来越多咖啡厅，但是你在看咖啡厅里面没有任何跟运动相关的东西。咖啡因跟运动表现是很相关的，那为什么咖啡厅跟运动不能结合在一起？所以我就在去年的时候办了一个自己20周年的那个回顾展，对，就在一间咖啡厅里面，把比赛的静态的影像，就是变成画布，就可以挂在墙上展示，然后还有比赛的影片剪辑，然后变成动态影像，所以我们就有静态的影像跟动态的影像，对，就跟你一般看到的艺术展是一样的。去的时候，到的时候，我们大家除了一般跑者之外，民众之外，还有我们的竞技运动员，所以大家可以集合起来一起讨论，那个氛围是很好的。因为有时候一般跑者跟竞技运动员是两块不同的族群，对。那我们如何把这些人凝聚在一起？这样子资源的流动跟力量才变大，对。所以在长跑基金会的话，它就有更多的能力或更多的经费，可以去做这样子的一个发展。我约很多朋友进田径场看比赛，看比赛的时候他们就觉得很无聊。我说为什么很无聊？就我他说我不认识他谁，他你不认识他谁的话就没有互动。对，那这又是回到讲运，这是运动文化的问题。为什么没有人知道这个选手是谁？对，那在宣传上、推广上面，我们是要做更多的努力。运动员做行销，或是我帮学弟妹做行销，我就提倡观念说，做这些曝光或行销不是让你变红。变红的原因是在于说，你后面有更多的资源可以进来，啊，这些资源让帮助你可以再进步。为什么张阿哲可以跑35岁？张阿哲不用工作嘛？我现在靠名气在吃饭啊，我靠名气在累积我的资源啊，所以这些资源进来的时候，我可以继续跑下去啊。我会想做的比较多的是，如何帮助运动员做曝光，多去介绍一些选手，然后多去做一些不一样的连结啦。把东西都连接起来的话，你的力量才会更强大。